天下雨，我跟我爸要去撒肥料了，来不来？等会吧，病腿够了，一会儿就不响了，快点。那还能再给你爸爸说呢。下雨的话用这个小推车拉着然后撒一化肥，但是下雨的话就可以直接撒了，但是我觉得撒化肥在玉米地里有一点特别不好，身上特别容易痒。我们家那个玉米长得不是特别旺，没有人家家长得好。那大活没了，这小活咋还有啊？你撒肥料啊，那都是小活都。还得撒几遍，撒几回啊？撒了一回，这儿在哪能撒一回中了？就撒。来吧。啊，真来这个，这个不慌的。行，那一会儿吃完饭，不是，一会儿撒完。你是吃完饭，吃完饭你光个吃饭钱呢？不是，一会儿撒完肥料，赶紧吃火锅吧。那你怎么能换我呢？那一大吃火锅吧，一大吃火锅吧，那好吃火锅。再说了，等会儿。一句话能笑三回。